10秒。他们好像一直都比我们快一步。这块给了个主人公的脸，你把这动作跟这个人物建立了关系了，所以如果你这样组接，观众就会认为后边的事儿就是这个人干的。所以我们有时候剪一些戏的时候，你可以把别人的动作安插在主人公的身上。我们静音看一下，是不是没冲击力？这块通过一个上升音，把这个情绪呢带入到了一个高点。那如果没有这个带入音的话，拿着这个箱子往前走这个动作，跟这个停下来的这样一个表情，镜头冲击力不强，这个镜头冲击力也不强，下面加一层带入音，就能够很好的把情绪推到一个高点。声音帮助画面增加视觉冲击力，所以这个声音很重要，可以通过声音把动作画面的不足的地方给它弥补起来。咔嚓，非常好的进行了一个场景的一个转换。一关门，这个动作很大，好像是个车门导致了这个箱子震开了一样，那种是一种动接动，声音的一种衔接。10秒。他们好像一直都比我们快一步。